先生您好，住店吗？陆肯阳住哪屋？先生，你找谁？这姑娘是不是住你们这儿？我们酒店住的人很多，我们没印象。他发的朋友圈就是住在你们这儿，住哪屋？ 我们无权透露客人隐私。他是我老婆，那您可以叫他下来接您呀。我们俩吵架了，那我就无能为力了。你告诉我他住哪屋，我得跟他把话说清楚啊。我们无权透露客人隐私。我都跟你说了，他是我老婆，他是我老婆，有什么好隐私的？那您叫他下来接您呀。我们俩吵架了，要不我能问你吗？ 哎呦，你这人！那我就无能为力了。俊啊，你把他房号告诉我，我得带他回家呀。我们无权透露客人隐私。我说你这人是不是复读机啊？先生，请您说话放文明些。行，你行啊！你不说是吧？我自己挨个敲门。 先生，你不能这样。陈阳，你这样会影响其他客人的。你别转，我就只会做这几个菜，都比较清淡啊。来，尝一尝。好。你尝尝我包的汤吧。好。嗯，不错呀。嗯。 赵总，上次那个事情真的很抱歉。哎呀，这事情的原委呢，张总都跟我说了。不过你这个朋友啊，太不靠谱。他就是死要面子。可盈，我能不能问问，这个叫宋唯一的人，是你男朋友吗？ 猜着吃。我替他跟您说声对不起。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都说了，合作嘛，合得来就做，合不来就散。我是个生意人，什么都要讲究成本的。是，这次在孙唯一身上折了面子，但是谁让我乐意帮忙，对吧？就算是投资失败了。赵总。 这次算我欠你一个大人情，以后要是有机会，一定还你。好，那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赵总，我能问您一个问题吗？您觉得什么是爱情？ 这个话题，爱情嘛，是生活中的一部分，但不是生活的必需品。换言之，生活里如果没有了爱情，人照样可以活着。所以，我会去谈恋爱，但是我不会沉浸在恋爱之中。那我能再问您一个问题吗？你问。 您上一段婚姻为什么会失败呢？以前啊，我总觉得我可以把我的事业、婚姻都经营好，都驾驭好。可是后来我发现，我根本就没有选择对合适的人，所以完败。后来我学会了风险评估。 步步为营，因为我不能再让我的人生走错任何的一步，因为失败的代价真的太大了，而且我也不想总是输，对吧？哦，那您之后就没有再输过了吗？那怎么可能？但至少是赢多输少。
喂，哪位？派出所？您进派出所蚯蚓吗？你要是这么喜欢的话，以后就别给我打电话，别让我帮你出来。喝了点酒，从今天开始不要再喝酒了。克莹，我是因为你才进去的。你什么意思呀？我害你进的派出所是吗？我不是那意思，还要对我这态度？我应该对你什么态度？去买束花送你吗？不是，你看，要不是因为你离家出走，我也不能喝酒。我要不喝酒，我也不会进派出所。行行行，都是我的错，我给你道歉，行了吧？对不起啊。哎呀，你干嘛？有什么事回家再说。姐，这就是我搬出去的理由。您说句公道话，他是不是太气人了？你就是因为这个进的派出所？嗯。但是他说的也不是全部真相。别人就说了他几句，他就觉得没面子了。打架进派出所，你就觉得有面子了？害得我跟你姐夫大老远的去捞你，你就觉得有面子了？你根本就不是干这行的料。人家用你成，你学到东西；不成，也属于正常的。怎么这面子就这么重要呢？你要是觉得面子重要，那你就应该在家大学毕业之后好好的找份工作，然后把你的老婆照顾好。你说你挺大一大老爷们，现在让你老婆跟着你一起住地下室，没水没电的，还得让你老婆挣钱养你，你就觉得有面子了？差不多得了啊！什么意思呀？不爱听啊？对啊，我就是不爱听。那你有能耐别让人说你啊，你有能耐你别进派出所呀，别让我跟你姐夫去捞你啊。你知不知道为了把你保出来我花了多少钱？你把人家女孩给推倒了，人家就说摔伤了，张口就要10000块钱。我是赔礼道歉，好话说尽，人家才降到了5000。宋大少爷，你可真有面子呀，你面子可真贵呀。你够了，宋三姐，你少说了，你怎么管这么宽呢？你又不是我亲姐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又不是我亲姐，你哪来这么多废话？你少说两句行不行？啊，有毛病吗你？所以，疯了吧？我们来北京，要不是姐姐姐夫，我们早睡马路了。跟姐姐道歉。姐，你就当我是酒还没醒，我说的都是胡话，我混蛋，我错了，你别跟我一般见识呗。哎，都在，这是怎么了？又唱哪一出了？姐夫。不会说话惹我姐生气了。司令，都是亲姐弟啊，没有隔夜仇啊，不气不气，啊。亲姐弟，姐，万一他喝多了酒乱说话，你别往心里去，别生气了。哎呦，你这都是一家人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啊？这样，晚上吃饺子，谁都别走了。北阳，你跟司令去买点菜吧，啊，你跟我后面。愣着干什么？